接下来这一段呢，是 GoPro 本身用手拿的一个状态，完全没有用稳定器。那在同样的环境下呢，我们来测试它的声音呢，是不是会正常？好，还是有差别？好，因为现在全世界都在反映那个稳定器造成的这个干扰音，其实不是啊。我们这样看的结果，好像其实都差不多，并没有说很明显的，就是说是稳定器几乎稳定器所发出来的声音。好，应该是 GoPro 5，你必须要做刚刚的教学测试哈，教学设定教大家怎么去设定它，你才能够顺利的那个完成那个设定的一个声音的一个正确的一个收音，哈，声音的正确收音，哈，才不会造成太大的干扰，哈，才不会造成太大的干扰。好，那我们现在测到这边先告个段落哈，然后再回到现场。